嗨，大家，今天介绍的是一本应页音效操作书，它的书名是《动物パズル》（Animal Puzzle）。然后呢，这里面呢就是透过这个动物的拼图，让孩子们认识这些动物，还有它们的声音哦。这本呢，我会推荐跟0岁以上的孩子一起使用，一起操作。那当然，那么小的孩子，他们可能拿在手上就放到嘴巴里面咬，这很正常，所以要看着。然后大一点的孩子呢，我们就握着他们的小手，然后带着他们一起操作。好，那你看这边有音效。然后你看这边里面也都有拼图哦，然后听听看大象的声音，小象，接下来是 sheep 绵羊，一样有3片拼图，接下来是 cat 猫咪，接下来是 pig 小猪，接下来是 chicken 母鸡跟小鸡，那这一本应页音效操作书我就先介绍到这哦。然后我突然想到啊，最近呢在询问有关那个英文绘本或者是英文阅读家教课的朋友们呢，其中有很多都是小孩的妈妈们，大概都1岁或是还不满1岁。这么小的孩子呢，我会建议就是上团体班，可以跟其他的孩子有互动，上课会更活泼，然后我觉得孩子会更开心。那或者是呢，就选择像这一类有趣的书，然后带着他们在家里操作。我常常觉得这一类小书呢，都是早买早享受的概念。因为你看，孩子还很小的时候，他还不会说话，就只听我们说，但是等着他很快就长大了，然后这样子慢慢长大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，哇，同一本书有不同的效果出来耶。有时候是孩子说给我们听，或者是说在里面有更多的互动哦。好，那我就先停在这。